大家好，欢迎收看派学院频道。上一期我们介绍了什么是派的节点。你如果已经决定搭建节点，每个想搭建派节点的纯小白派友，建议先把下面的教程看3遍以上后，再动手安装节点。因为搞清楚顺序就减少你出错几率，切记上来就急忙装节点和 Docker， 这样你一次性成功的概率就低很多。派学院将分2期的讲述如何做节点。第1期讲解节点的前置条件，第2期讲解 Docker 和 PyNode 安装。OK， 今天我们首先讲解搭建节点的前置条件。节目开始之前，亲爱的派友，请先伸出你的小手，点击派学院订阅吧。同时也别忘了打开小铃铛呀，这样你就会第一时间收到派学院给你的最新资讯。好，我们开始吧。首先要说一下做节点的前置条件。硬件配置，内存最低16G， 建议单条16G， 后期若需要升级再加1根即可，如果你是新装建议使用32G。硬盘固态500G 以上，建议1T 或者更大，单独一个 C 盘不分区，因为节点运行所需软件都装在 C 盘，机械硬盘不推荐。读写速度 M2 大于 SSD 大于机械，有条件系统主板支持的尽量上 M2 硬盘。如果是新装，电脑店装机小固态加大机械硬盘的方案并不适合你。在这里补充说明一下，很多派有配置的新配置电脑，主板大都支持 M2 固态硬盘，但是结果依然装了个 SATA 接口的固态硬盘，让人很费解。主要原因是不懂电脑店里清老库存，虽然价格上没吃亏，普通固态和 M2 固态基本一个价，但是硬盘性能却拉低几倍。M2 读写速度是普通固态的4至12倍不等。如果新装电脑主板支持，建议一定装 M2 固态。怎么区分固态类型？普通固态外形是长方形的盒子， M2 固态是长方形的卡片，很小很薄。CPU 建议 i5、i7、i9 10代、11代 CPU， 当然也可以用别的型号的 CPU， 这个没有硬性规定， CPU 支持虚拟化就可以，不建议采用过于老旧的 CPU， 免得后续升级麻烦，因为 CPU 与主板配套的，硬盘与内存也与主板要配套，更换升级 CPU 代价太高。主板是与 CPU 配套的，这个主板其实也很重要的，只要不配置太差的问题不大。一般 Intel 10代 U 配套的主板有410、460、510、560系列，其中410是差的，配置电脑的时候注意下就好了，别选太盖板的主板就好。显卡没有要求，核显就行， CPU 不带核显的，配置各量机显卡即可。电源不配独立显卡的，建议电源功率1、2线品牌的额定 400W 及以上，杂牌电源额定 500W 以上。电源就好比汽车汽油，只有加好油车才能动力更足，如果电源功率不达标，会导致硬件性能无法完全发挥，严重的导致系统出现难以排查的问题。配置大功率显卡的，建议直接用品牌电源额定 500W 以上的。光猫和路由器200M 以上带宽光猫都是千兆光猫，这个是运营商给的，一般错步了。路由器也要千兆路由器，有线无线全千兆的路由器，网线6类或者超6类网线。很多派友问使用什么机器合适，最好是台式机，不建议笔记本和一体机，因为散热是个问题。重要的话重复3遍，能运行和运行的好是2码事。如果你对电脑不够熟悉，建议装个干净原版的系统后再操作节点软件等，尽量电脑专用于节点，不做他用。在这里声明一下，以上配置不是节点正式配置，重要的是说3遍，
以上的配置是派官方节点群里一个管理推荐的配置，当然也是大部分派有参与测试网络的家用电脑主流配置。为什么说上面的配置仅供参考？答案是这些配置只满足现阶段封闭主网节点需求，投资需谨慎，具体还要等派官方给出要求。你也可以根据自己预算自由选择配置。下面我们讲一下派搭建节点时关于电脑系统要求。Win10 64位2004及20H1 以上，最好是专业版，别的版本也行。目前最新版 Win10 21H2 版本，大家可以根据需要选择是否升级最新。当然你用 Win11也可，不建议一键 Ghost 装基板系统，因为里面捆绑太多，有的精简组件会导致后期节点出现很多莫名其妙的问题，难以解决。建议你采用第二种升级方式，直接重装系统。那么如何查看系统版本？1. 开始菜单右键运行输入 WinVer 或者双击运行查看操作系统版本，点 BAT 文件，这个是我本地电脑版本，用的是 21H1 版本。如果版本号小于2004，要升级2004版，或以上大于等于2004，当然也可以不升级，但是派学院建议你升级到最新版本。2. 开始菜单右键，进入设置，找到关于或者此电脑右键属性，找到电脑规格查看。下面是你搭建派节点的网络准备。网络方面，宽带、专线、动态公网都可以。路由器和光猫登录密码要记好，要在路由器或者光猫里设置端口 NET 映射转发虚拟服务器。光猫和路由器登录管理地址和账号密码一般在设备后面。在这里特别提一下，竞选超级节点一定要开通公网 IP， 不是公网端口不通，无法为别的节点提供支持。那么如何判断是否开通了公网？1. 如果是电脑直接连接光猫上网，找到网关状态查看 WAN IP。 2. 如果电脑连接的是路由器，并且通过路由拨号上网的，查看 WAN IP。 3. 如果通过谷歌搜索或者百度搜索 IP， 得到的 IP 地址和路由或者光猫里的 WAN IP 不一致，可以100%断定不是公网。WAN IP 为以下私有保留地址段的说明不是公网：100开头的 IP、192开头的 IP、172开头的 IP、10开头的 IP。当你看到不是公网，要打电话给有关电信客服，要求免费开通公网。下面补充说明为什么一定要公网。公网 IP 又名广域网 IP， 是指以公网连接 Internet 上的非保留地址。广域网、局域网是两种 Internet 的接入方式。广域网的计算机和 Internet 上的其他计算机可随意互相访问。内网、局域网 IP，你访问别人容易，别人访问你会受到限制，很大程度上访问不到你。换句话说，你没有开通公网 IP， 你就不能给别的节点提供支持，也就失去了入选超节的资格。一条宽带可以做几个节点？一条开通公网 IP 的宽带包括专线，只能做一个节点。当然，如果你一条宽带能开通几个公网 IP， 也可以做多个。一个公网 IP 对应一个节点，多个节点共用一个宽带的时候，注意上行带宽，上行带宽不能太小，以免同时为别的节点提供服务支持的时候造成网络拥堵，影响效率。节点同样遵循一机一号一真人一公网 IP 原则，切勿不同电脑运行同一个账号的节点，或者同一条宽带运行两个或者多个派节点多公网 IP 的除外。节点需要多大带宽？家用宽带节点专用100M 足够，如果家庭上网设备多，建议200M 起。专线需要多少 M 没一定，专线主要看上行带宽，具体咨询运营商。准备好以上才能进入节点搭建环节。首先我们进入防火墙开放端口及路由或光猫端口映射设置。
1. 防火墙开放端口。在电脑开始菜单右键运行输入 Control Panel， 打开控制面板，找到防火墙设置，高级设置，入站规则，新建入站规则。到此防火墙开放端口设置完毕。规则生效的前提是防火墙处于开启状态。下面讲一下如何节点电脑直接连路由器，这种目前测试网络最为稳定。路由器里端口映射有的叫虚拟服务器，有的叫端口转发，还有的叫 NAT 映射，叫法不一，意思一样。市面上 99% 路由器都有绑定 IP 和 MAC 地址的功能。如果没有再考虑手动绑定，路由器里绑定了就不要再手动绑定。下面的手动指定 IP 请忽略，不要重复设置。你固定的这个本机 IP 一定要和端口映射的 IP 地址一致。补充一点，为什么要做 IP 与 MAC 地址绑定？局域网内机器如果想要上网，必须通过路由器获取一个本地 IP 地址。如果不与 MAC 每个物理网卡的硬件地址基本是唯一的地址绑定，下次获取的 IP 地址可能就不是原来的那个。如果不是原来的，你做的端口映射也就失效了。下面以华为 TC5206 路由器为例，路由器设备后面有管理地址和默认密码。演示以下如何查 OneUp、做端口映射和 IP 地址绑定等。这里要补充一点，不是每个路由器都叫静态 IP 地址绑定，有的叫 IP 与 MAC 地址绑定，有的叫静态 IP 设置，其实都是一回事。如果可以直接选择绑定的就选择绑定，有的需要你手动填写 MAC 地址和本机 IP 地址，可双击执行查看本机 IP 信息点 bat， 查看 IPv4 地址和物理地址 MAC 地址，复制手动建立绑定。这里的 NAT 服务和 NAT 映射、端口映射、端口转发、虚拟服务器是一个意思，只是每个路由器里命名不同而已。别的型号路由器设置界面不完全一样，应触类旁通，切忌生搬硬套。有的派友为了 WiFi 覆盖更广，家里搞了多个路由器，主路由器上面接了一个副路由器，而自己节点电脑连的是副路由器。尽量避免这种。切记，如果 IP 与 MAC 地址在光猫或者路由里已经绑定了，请不要再手动绑定。换句话说，你如果是节点电脑连路由器，就不该设置这部分。派友们，搭建节点前的硬件准备你们学会了吗？还是那句话，建议先把上面的教程看3遍以上后，再动手安装节点，因为搞清楚顺序就减少你出错几率。切记上来就急忙装节点和 Docker， 这样你一次性成功的概率就低很多。搭建节点你准备好了吗？请在视频的留言区留下你宝贵的想法。老派友记得给派学院点赞呢。新派友也请你伸出可爱的小手，点击订阅派学院频道啊，这样我们视频更新的时候就会第一时间的通知你。下一期派学院将正式讲解 PyNode 安装和 Docker 安装，欢迎新老派友准时收看。好，我们下期见，拜拜。